这个就是 Interlaken 哈、啊。那这边呢是西边啊，然后等一下呢，我们的车子呢在这边停了以后，它不能停在这里，它要开走啊，因为这边只能够上下客人，车子不能够停着，所以我们司机也没饭吃。我等一下想办法看能不能帮他打包回去。那等一下呢，我们下了车以后呢，哦，我们就过马路，对面就是我们的餐厅，司机会开走哦。哦，我们吃完饭以后，司机回来接我们，我们再上车回饭店，这样好吗？好，他要停这边。以前可以停车啊，疫情之后啊，乱改的乱七八糟的，什么都不一样。以前他可以停这里，然后去餐厅跟我们一起吃。人客啊，来吃哦，想去倒啊？这个呢，就是呢，瑞士最有名的纪念品牛铃。哦，牛铃。哦，啊，那个牛呢，脖子上挂的那个呢，铃铛是这么大一根的。哦，如果你想买的话，后面好像明天再说吧。十几二十块吧。来，我们过马路，小心车子哦，小心车子。让它炸，
那个肉呢，旁边有蘸酱，好不好？好，就蘸那个酱汁。OK， 完了以后，我们还有巧克力锅。啊，这个是全套的，一般团体没有人在吃这样的。我们要谢谢我们的王总。来，巧克力锅上来以后也是一锅巧克力，然后呢，旁边呢会有水果，水果一样就来了，巧克力里面拉拉就可以吃了。你改东西，你改东西，没问题啊。这个也可以，这是 most famous thing here.I'm gonna show you how to eat this the right way to Switzerland. It's called a cheese demo. One more. 他说 ，cheese fondue 呢是瑞士呢很特别的一种餐食。为什么呢？因为呢，瑞士这里呢山高寒冷，所以吃 cheese 可以增加它的热量。好，所以在瑞士呢，很普遍的一种饮食就是吃 cheese， 啊 ，cheese fondue 是这样来的。因为他们呢，这边呢，这种猪啊，哈，畜牧的一些啊，这些人他们需要体力，拿拉的，啊，需要拉的。你看到那眼睛掉。然后呢，他们就要吃 cheese 来增加体力，然后呢，这个可以拿拉的。OK。We take the steak right here. Take the 面包 here. 他给各位做示范，看一下。Make sure the big cross below. You see? 谢谢谢谢。Stick it in properly like this. Then very important before we start eat, we go with the cheese fondue song. Are you ready? The more you stir the cheese, the more it melts, the better it tastes. Go in and stir. Now you ready? Look at this. Watch this. You ready? Light. One more. There we go.So you roll and blow. Sway. Hey, 希望不会。聪明。So you can
kind of roll the bread and blow and eat the whole thing. Very good, very good. Very good. Yeah, very good. Eat the whole thing. Oh, my goodness! Okay.讲起来爸爸嘞，安尼，嗯，我家庭在爸爸，我去注意一下，我去拿就好。导入，技师啊。咸的吼，好咸哦！哇，你还是不要吃泡面。这里还是吧，那几块吧，加这吧，都可以哦。反正等下过来。太多了，关。
你看，阮这做啊，你看卖，今仔做势，今仔又搁讲落去啊。我看你讲要讲偌久啊。对啊，我看你要搁。